大家好，我是来自普德中医馆的邓国雄医师。今天呢，很开心来到周末养生堂，来跟大家一起来聊聊，一起来探讨这个咳嗽。那其实咳嗽呢，在中医的观点来说呢，它算是一个比较奇难杂症的一种病症。那在历代医家处理的这个咳嗽方面的这个病例也相当的丰盛。那留给我们后代的医师呢很多的这个借鉴。那其实从现代医学的原理来说呢，咳嗽呢其实它算是一个防御性、一个放射性的一种动作，黏膜或者是胸膜受到炎症异物或者是物理或者化学性的刺激而引起的一种症状那它的表现呢就是一个声门它是关闭的。呼吸肌收缩，肺内压升高，然后呢，声门张开，肺内空气喷射而出，通常就是伴有很多声音因为就是具有一个清除呼吸道异物和分泌物的一个保护性的一个作用而肺呢，它在五脏六腑里面呢，它是一个华盖就是非常娇嫩的一个脏腑。那中医呢是这样子来形容它的那肺呢就是一个呼之则虚吸之则满，风寒湿热燥这个六气它就是一个皆能够令人引起这个咳嗽的这样的一个症状。所谓的六气六淫里面呢主要呢还是风寒就是有风带了寒邪，或者是因为内伤以饮食而引起了一些主要的一些症状我们待会会再稍微详细的讲一讲刚才有提到说咳嗽是因为吸入物的关系就是因为一些尘螨花粉真菌一些动物的毛屑或者是一些化学物所谓的一些非特异性化学的吸入物比如说一些硫酸、二氧化硫等等那当然咳嗽呢也跟我们的反复的呼吸道感染有关系问诊上也知道说某一些患者他对某些食物性所引起的咳嗽的这个症状也是密不可分，比如鱼类、螃蟹这一些海产类包括我们常见的一些蛋敏感的或者是对一些牛奶也产生这个敏感症的这种患者也大有其门那当然咳嗽也跟我们的这个气温我们的气候这个气压或者空气中的一些离子改变而诱发了这样的一个咳嗽所以呢一般上在一些有湿气的国家转凉的时候比如说从夏转秋尤其是秋天秋燥会伤阴或者是入冬秋冬的这些气候呢都会发生这个咳嗽的这样的一个症状。那当然从这个心灵上的角度来看患者情绪平时如果有激动、精神不安愤怒等等这一些都会造成咳嗽的发作。那从身心的角度来看，咳嗽更是一种心理上有很多话、很多语言想表达，但是没有办法表达出来而憋在胸头的情况下呢，其实也会引起咳嗽的那当然我们在看到的就是运动如果运动量增加的一些激烈运动后有70%到80%的咳嗽患者呢，它会诱发这个咳嗽那当然例如有个叫辛德胺或者是叫 beta 2这个肾上腺素人受体这些都能够引起咳嗽的那中医或者是在看诊的时候那首先要考虑咳嗽呢，其实它要变的是什么？要变内跟外。怎么说呢？就是外有没有外感有没有一些伤风感冒的咳嗽头痛就是一些恶寒发热这一种所谓的外感引起的咳嗽，或者是因为内伤所引起的咳嗽。我们先讲这个外感吧我们外感顾名思义就是从外面的风带来了很多的寒、热、暑、湿
燥这一些等等的我们称为叫六气或者是叫六淫这一些都会造成所谓的咳嗽的症状包括我们所谓的风寒犯肺风热犯肺或者是燥邪伤肺等等这一些都会促成咳嗽的症状。那再来看，除了外感的引起，我们更多时候我们看到这个内有因而造成的外感容易入侵身体的这种咳嗽呢，在我们临床上大有所在。怎么说呢？就是说他身体本身已经有这样的一个虚的情况，本身已经有热或者是有内热，先内湿或者是内有痰邪内困脾胃或者是脾胃虚的情况下，这种情况下呢，更容易造成这个咳嗽呢变成了一个长期性，变成了一个热久不愈的一种症状说如果患者咳声重浊、胸闷气憋而且痰呢都是白稠黏的这种情况苔又很白腻脉滑乳等等的话呢，这些我们就称为痰湿的一个咳嗽。那如果它本身痰湿热久化热的话呢，就所谓的痰热郁肺它是稠的，但是呢痰的颜色呢就会从白会变成黄，所以咳嗽也就是说，除了要变这个内跟外之外呢，我们也要变它的寒热临床上可以看到的就是除了痰湿痰热之外呢，我们也可以看到肝如果有热引起了肝火犯肺的情况下呢，甚至会引起到这个我们的两腺这是肋骨它都会有疼痛，或者是我们看到一些干咳无痰的或者甚至咳血的这个就是一个肺阴亏虚的一种这样的一个情况。当然咳嗽它不单单纯是一个症，它更多时候呢它是伴随着一个其他的一个病变而引起的一种情况。比如说我们情况常看到的就是患者他有发高烧这一些我们就考量他有一些传染性的一些炎症的疾病比如说急性感染性疾病急性深出性胸膜炎或者是个隆胸等等隆就是脓液创伤后而产生的这个细菌感染而产生的这个隆胸。那咳嗽如果伴随着这个胸口很痛或者是一些患者他本身有一些肺炎的或者本身肺泡滑移有听到一些干罗音等等，我们都会考量到它可能就是一个肺炎这肺泡发炎这个肺炎也有很多种，当然那包括也常见于一些肺癌或者是肺梗死的这种情况。那咳嗽如果有黄痰就是痰是黄色的话呢，我们是以热，刚才有提到就是以热来考虑之一般上就是考虑为支气管发炎了或者是有肺炎了等等的情况。一般咳嗽如果超过2个星期以上我们都会考量到它是属于是比较慢性的了那如果它维持这个症状1个月以上呢，那可能我们就要建议呢患者呢去照个 X 光肺的一个 X 光片看它有没有相关的一些肺结核或者是肺癌等等的一些情况那当然咳嗽呢跟以下的几种情况我们要鉴别一下那当然单纯的咳嗽它一般都是伴随着感冒的症状的话呢，一般在1个星期里面它就会好了或者是不药也会而愈那如果它一致产生很多气喘，那可能我们要辨别它是不是已经引发了哮喘所以呢我们在临床上呢我们要问清楚患者是不是身体是不是比较偏寒偏虚，或者是小时候有哮喘的这样的一个旧病史再来呢就是可能我们要考量到它是不是有这个叫肺胀肺痨，或者是更不好治的就是所谓的肺癌所以这一些我们都可能会产生咳嗽也会通过咳嗽的这个症状呢蔓延到其他的这样的一个症状比如说这个肺癌它可以咳嗽身体是消瘦而且有咳血而且是咳的时间很久
所以这一些我们都可以做一个鉴别当然，中医的角度来看呢，我们五脏六腑都会引起咳嗽包括这个肝、心、脾、肺、肾等等那怎么说呢？肝也会引起咳，我们也称为肝科、心科、脾科、肺科或者是肾科通过这个内服中药以这个辨证论治会按它的是内伤引起的呢，还是外感引起的它的这个咳是属于虚比较多，还是实症比较多那当然中医治疗咳嗽方法非常多我们可以用内服中药，用针灸、刮痧、拔罐或者是甚至药膳来处理处方的话呢，我们首先要看它是外感或者是内伤一般呢外感呢都是以实证为主一般呢我们要祛风散寒去邪来利肺宣肺为主首先我们看到的就是比如说风寒系肺的话呢，可能我们就会用一些麻黄内含有麻黄为主的一些方来作为一个疏风散寒宣肺止咳。再来，如果我们它是风热犯肺的话呢，我们就用一些比如说桑寄饮之类的轻症的话，那如果是重症的话呢，可能我们就会用一些麻杏石甘汤等等咽喉咙干咳没有少痰而且痰中有带一些血丝、口干、实燥这种情况下就是所谓的一个风燥伤肺那一般这种情况下，我们会用一些所谓的双性汤，达到这个润燥止咳的一个这样的效果。内伤咳嗽呢，一般就是虚实夹杂，也就是说它是非常复杂的它并不是主要一个虚或一个实就可以了。这种情况下，我们就要辨它的什么呢比如说痰湿运肺，痰湿运肺的话呢，我们如果是以湿为主的话呢我们就会有二陈汤那二陈汤里边就是所谓的橘皮、半夏、茯苓、甘草这一些，就是能够理气化痰同时它有健脾的一个效果那如果严重的话呢，可能我们会加减一些山栀、养情汤等等。内伤咳嗽还有一个痰呢郁肺就是它的痰呢是有点稠不单是稠，而且是带黄的。这种情况呢，我们可以用清津化痰汤那还有个肝火犯肺，刚才我们讲到影响到我们的这个两线肋骨疼痛的话呢，我们可以用一些比如说带河散或者是和黄芩、泻白散等等这一些都可以帮助到我们的这个疏肝来达到这个化痰止咳的这样的一个效果。那还有呢一种情况就是刚才有提到的，就是口干实燥然后痰中甚至会带血丝的一般上我们就是要以这个滋阴润肺来化痰止咳一般上我们都会用一些沙参或者是麦冬等等的我们有一个叫沙参麦冬汤作为一个主要的一个加减。那接下来呢会给大家看一些图片就是我们针灸呢，我们会针一些地方如果是风寒风热，我们会选一些手太阴肺经我们会用一些镊切我们相关的图片会给大家展示一下。还有包括我们有一个阳明大肠经的这个合谷穴还有足三里穴这一些它都能够健脾来达到化痰止咳的这样的一个效果。可以看到我们可以用拔罐可以疏风清热把一部分的这个邪热呢通过体表通过拔罐呢跟它宣导出来那接下来呢就是跟大家讲一讲预防那当然我们要增加我们的抵抗力，加强我们的这个肺活量的话呢，平日呢就要加强锻炼多进行一些户外的活动以提高机体的这个抗病能力。再来呢就是气候转变的时候呢，我们要增加或者是减少我们的衣服然后如果家里有小孩的话呢，就要少带他们去一些拥挤，尤其是现在 MCO 期间后期这个疫情反复就是尽可能不要带小孩呢去拥挤的地方然后呢家里的时候呢经常开窗流通新鲜的空气还有就是我们如果还没有打预防针的话呢，可能就是流感的预防针等等这一些我们都要
按时去打以减少这个传染病的发生对一些中老年长期咳嗽的情况呢要特别的注意要很明确它的病因这个病因方面可能就是要去做进一步的检查那我们在接下来呢就跟大家讲一讲这个怎么样去通过药膳食疗来处理一些一般的这个咳嗽呢那一般上我们都知道五脏里面五色呢白色是入肺所以呢一些杏仁这一些我们可以把它变成粥把它变成糊能够润肺能够化痰的或者是我们炖梨就是把梨的这个切开把种子拿开然后呢就放一些川贝或者是泽贝川贝呢就是比较寒比较温，对寒比较适合寒症泽贝呢它就是比较凉，对于一些风热这个咳嗽效果会比较好，或者是我们可以用冬瓜可以把1/3的上面的冬瓜切开，然后呢把种子挖掉就放泽贝或者是川贝放一点冰糖下去就这样子炖这一些呢对于一些慢性咳嗽效果是非常好的再来呢我们可以用一些百合或者是川贝或者是用一些蜂蜜等等这一些就按个人的情况个人的寒热情况来处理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就是针对性的一些情况对一些风寒的话呢可能我们用一些白布生姜汁就是用水煎服20到30分钟去渣取汁就可以了，或者是用姜杏汤就是生姜杏仁生姜去皮盐呢4克一起搅，跟甘草搅拌过后呢用开水冲成汤用热水冲成汤，这样子就可以简单的服用那再来呢就是针对一些风热咳嗽的话，尤其是马来西亚这种风热燥热伤阴这种情况特别多见，所以一般上呢我们都会用一些桑叶菊花杏仁加入一些蜂蜜这样子煲水就是用梨子放泽贝，冬瓜放泽贝这一些加点冰糖增加它的这个口感。内伤咳嗽怎么样用一些食疗来处理呢当然我们刚才有提到了就是用一些冬瓜麦冬等等的食材就是加点冰糖加点水加水就可以适当服食再来呢就是如果它是痰很多很稀而且胃口不好精神很困倦的话呢那怎么办？我们可以用一些白萝卜都具有下气健脾化痰的这样的一个效果所以白萝卜它非常好用对于这个咳嗽作为一个食疗食材，对一些阴虚造成的咳嗽食疗上呢，我们用一些银耳海燕窝这一些海珊瑚这一些可以作为一个食材就是按这个放点冰糖来作为一个食疗那当然咳嗽的情况是非常的复杂尤其是牵涉到内伤咳嗽引起的。大家往后如果在咳嗽上如果还有什么相关的问题呢大家我们可以在线上可以再进一步跟大家做一个交流谢谢大家的观赏，我们这一期的咳嗽就到这边，谢谢。